Hello， 大家好，我从台湾吃的肥肥的回来了。今天我们继续来聊聊巧克力。那么在上一集里面呢，主要教大家如何辨别廉价的巧克力。简而言之呢，假的巧克力会使用棕榈油替代昂贵的可可脂，所以这样的廉价巧克力呢，没有办法在嘴巴里面融化，你就感觉不到香味。那可可脂的香味也没有了，然后也没有办法隔水融化，原则上算是一个模仿巧克力的假冒品哦，其实是不能算是巧克力的。那么在第一集里面呢，我们也有做一个科学小实验，告诉大家可可脂其实是有结晶的，有兴趣也可以看一下。那另外还想要跟大家强调一点呢，就是良好的手工巧克力应该要可以室温储存的，因为结晶良好的可可脂它的熔点毕竟是超过室温的，除非它加了非常大量的鲜奶油，因为奶类没有办法在室温放太久，不然结晶良好的巧克力在室温保存的状态下还是可以看到非常的有光泽，外表非常的脆。如果今天有一个巧克力厂商跟你讲说，哦，我们这个巧克力很高级，所以你一定要放冰箱，然后它放在室温的时候就会看起来有点软软的，咬起来有点软软的，那个巧克力师傅可能要回去重新练一下。那虽然说结晶良好是高级巧克力的一个象征啦，可是其实坦白说，结晶不好的巧克力是不影响巧克力本身的风味的。所以像是松露巧克力啊，或是生巧克力这些，它本来就比较强调那个入口即化，而不注重造型跟口感的，这样的巧克力其实就没有结晶也没有关系的。那今天呢，主要想要告诉大家关于巧克力更多的科学知识，其中第一个呢是关于可可粉。在第一集有告诉大家，廉价巧克力通常是用棕榈油代替可可脂嘛，可是其实很少有厂商会去替代可可粉，通常只是会减少可可粉的用量。这是为什么呢？因为可可粉里面其实含有600种以上的香味物质，这600种以上的香味就是巧克力馥郁芬芳的关键。那因为它是一个非常复杂的混合物，所以其实到目前为止，人类还没有发现任何好的方法可以简单的人工合成可可粉，或是说的更直白一点，巧克力的人工香精到现在还做不出来啦。所以所有的市售巧克力都是含有或多或少的天然可可的。那么关于可可粉相关的呢，还有巧克力的储藏，不管是市售的块状巧克力或是可可粉，其实都是放室温储藏就可以的。为什么呢？可可粉里面呢，其实含有非常多的天然抗氧化物。抗氧化物呢，因为可以防止食物氧化，所以它们其实是天然的防腐剂。如果不相信的呢，可以拿出你手边的泡面，翻开看看成分表有没有维他命 E。维他命 E 呢，也是一个天然的抗氧化剂，所以在泡面里面添加维他命 E， 并不是因为厂商怕你维他命 E 不足，而是因为写防腐剂大家就好怕怕，但是写维他命 E 大家就觉得好棒棒这样子。所以呢，以后如果看到一些食品厂呢，在食物里面加维他命 E， 其实主要目的都是防腐啦，跟营养没有什么关系。那么巧克力块里面呢，因为含有大量的可可粉里面的抗氧化物，那它的脂肪呢也是饱和性的脂肪，所以这两个东西，一个可以防止氧化，一个非常的稳定，所以放在室温很久是完全没有问题的。相较之下，白巧克力因为缺少可可粉，所以其实白巧克力是没有办法在室温放很久的哦。那么因为台湾的天气比较热，还是有很多人习惯把巧克力放在冰箱里，这其实也没有说不行，但是你可能会从冰箱里面拿出来的时候，看到巧克力上有非常多的白点，这个其实并不是巧克力坏掉了，这是一个完全 OK 可以吃的巧克力。这些白点是可可脂从巧克力中浮到表面而形成的。那为什么巧克力这种油脂会浮到表面呢？这个到目前为止还有非常多不同的学说啦。有些人是认为巧克力在平常状态下就像玻璃那样，多多少少还是有一些液态的，所以当你凝固的时候，它的油脂就容易浮上来。那么另外一种说法呢，就是说可可脂跟可可粉之间像是一个溶液的关系，所以如果今天温度下降了，就很类似溶解度下降了，油脂就浮到表面来。那么不管哪一个说法才是真正的原因，我是觉得不是很重要啦。巧克力的表面如果出现这些白点，其实就只是可可脂浮上来而已。那么这样的巧克力呢，你吃起来其实味道上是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的。如果你今天是要融化使用呢，那根本不需要在意。唯一需要在意的就是，如果你想要用这种巧克力去做结晶良好的巧克力的时候，可能会发现效果不如室温保存的巧克力好。那么讲到巧克力的结晶呢，在我上次做巧克力的结晶的实验，大家有没有注意到我用的是微波炉而不是隔水加热？因为隔水加热呢，真的只是一个营造气氛的方法而已，用微波炉微波巧克力是科学证明 way way better。那你可能会觉得很奇怪，因为在电视上你通常还是会看到那些巧克力大师用隔水加热方法融化巧克力嘛。那我要强调，人家是大师，人家有上过学校，我有吗？我没有吗？你有吗？你也没有吗？
通常食谱书上建议你用隔水加热融化巧克力，是因为巧克力的熔点非常的低，甚至低于我们人体的体温。如果你让巧克力的温度变得太高的话，它的结晶就完全的没有了。在缺乏晶种的状态下，巧克力其实很难的重新变成良好结晶的状态，这我们在第一集讲过。隔水加热第一个缺点是水的沸点100°C 远高于可可脂的熔点38°C， 所以坦白说呢，如果你要用家用瓦斯炉控制水温在这个熔点附近，而不要失去可可脂中所有的结晶的话，坦白说是有困难度的。这点呢，微波炉还可以控制的比较好，用微波炉间隔10秒10秒的反复加热，直到巧克力全部融化，其实可以达到一个刚刚好融化的状态。而隔水加热其实很容易过热，但是隔水融化呢，有一个非常致命的缺点，就是水汽非常容易进到巧克力里面，然后就会产生颗粒状的巧克力，像是左边这张图一样。这其实是一个非常神奇的现象，因为你有一个液态的巧克力，跟你有一个液态的水，两个液态加在一起居然变成了固态，这是为什么呢？如果我们简单画出液态的巧克力里面有什么的话呢，原则上就是有这些方形的可可脂，然后还会有糖类，我用绿色的圆圈表示。那可可粉里面剩下的其他固态物质，我都用这个橘色的圈圈表示，里面可能包含我们讲过的抗氧化物啊、芳香物质啊、蛋白质啊等等等。那么如果今天在液态的巧克力里面出现了一点水汽，这些水分呢就会吸引急性的糖类，还有可可粉里面的其他物质，就是这些绿色跟橘色的圈圈。那么它们这样凝结起来就会形成一小块一小块的糖块，所以你可以想象这种结块的液态可可就有点像是一块一块的砂糖浮在油脂里面的样子，怎么想都口感不好吧。那么在我还是个少女的时候呢，我也曾经因为觉得电视上那样隔水融化巧克力看起来好有气氛，好像大师哦，所以那时候虽然听说可以用微波炉，我还是非常坚定的用隔水加热。但是其实呢，你如果在家里面隔水融化巧克力，你很难找到大小合适的碗去装水跟巧克力，通常都会变成一个小小的碗浮在一大盆的水里，那这样水汽就会很容易进去。那这个东西呢，我失败过很多次，秉持不要浪费的食物的原则，我都有尝试吃它们，真的很难吃，你就是会觉得嘴巴里面沙沙的。而且因为巧克力的芳香物质多半都已经结在那个糖块里面了嘛，跟其他的可可脂已经分开了，所以你放到嘴巴里面它也没有办法融化、啊、所以就会成为一个口感真的很奇怪，沙沙黏黏，然后完全没有什么巧克力香气的东西，真的很难吃。如果这件事已经发生了，你该怎么办呢？简单来讲，如果你还想要用这锅巧克力去做什么巧克力的造型或者手工巧克力，就放弃吧，这件事情是没有办法发生的，不可能。但是你可以加入更多的水分，通常建议使用牛奶。如果当液态可可里面的水分远多于油脂的时候，由于天然的油水相斥的原理，油脂就会自己凝结成一小块一小块的微包，这有点像是在水中有很多小小的泡泡吧。微包是一个在牛奶里面也有很多的天然现象，这也是为什么我会说建议可以用牛奶加进这种结块的巧克力里面，可以帮助你融化巧克力得到这个状态，然后也可以增加一点风味。那么这样的巧克力呢，因为已经太稀了，所以是没有办法结晶的，但是你还是可以拿来做松露巧克力、甘纳许或者是热可可。那么说到热可可呢，我们就要讲回荷兰法。在第一集里面我们有提到，一开始是一个荷兰商人为了贩售比较清爽的可可饮料，所以他分离了可可粉与可可脂，才产生后代这么多种不同的巧克力。那么虽然说呢，纯粹用可可粉冲泡的热可可真的是比较清爽，但其实绝大部分的人类还是比较偏爱可可脂的香味的。我个人觉得这个世界上最好喝的热可可是完全不需要用可可粉的，你就准备一杯热牛奶，然后把市售的巧克力块放进去搅拌几下，就可以成为一杯非常浓郁的热可可。这样的热可可因为含有可可脂，香味真的是可可粉冲泡的完全比不上的。真的要说的话，就是全脂牛奶跟无脂牛奶的差别吧，全脂牛奶还是香很多的，对吗？但是为什么以前的人呢，却要特地分离出可可粉呢，不直接用可可块冲泡呢？很重要的原因其实是因为牛奶。牛奶里面的乳清蛋白可以有效的降低可可里面的涩味跟苦味，让热可可呢变得比较温醇。但是对以前的人而言，牛奶毕竟是一个奢侈品，所以比较难以维持说天天喝这种热牛奶的饮料嘛。
那么如果你尝试用一杯热水去融化一个可可块的话，就是微波一杯热水，然后放可可块进去搅一搅，是融得掉的。但是这样的饮料喝起来呢，就是觉得有点像芝麻糊那种过稠，然后有一点多余的油脂的感觉吧。这也是为什么一开始可可粉会被发明出来。但是如果你用热牛奶去融化的话，真的是一个非常香非常美味的饮料，真的不是一般的可可粉比得上的。这也是为什么现在开始很多高级的可可粉品牌都会在可可粉里面掺有细小的巧克力块，去提升它可可的香味。好，那么讲到可可粉呢，终于要进入我今天最想要介绍给大家的巧克力粉的种类。这边呢，我有3罐不同的巧克力粉。第一罐呢是一般市售的，这个是 Hershey's 的。那再来呢是荷兰法的巧克力粉，它的颜色就会比较深一点。最后呢是 Oreo 用的可可粉，就是这种黑巧克力粉。我发现很多人都会有一个误会，以为巧克力相关的产品颜色如果越深代表风味越好，其实这是完全错误的。那么要讲到这两种巧克力粉的不同，我们要讲回荷兰法。荷兰法有一个很重要的过程，就是它会在可可粉中加入碱性的物质。碱性的物质呢，因为使巧克力中的色素产生变异，所以它的颜色呢就会比一般天然的可可粉还要更深。那后来技术进步了，不再需要添加这些碱性的物质了，就产生了这种天然可可粉。那么碱性物质呢，它除了破坏巧克力粉中的色素之外，它还会破坏巧克力的天然香味。所以其实这种荷兰式的巧克力粉，它的风味是远远低于这种天然巧克力的。所以市售的有一些巧克力蛋糕或巧克力饼干，为了要看起来比较有巧克力的风味，多半用的都是这种荷兰式的可可粉，但是它的味道其实是远远的不如这种天然可可粉的哦。那么如果你曾经尝试过用天然可可粉做烘焙，你可能就会发现，不管你加多少巧克力粉，就是没有办法达到外面巧克力蛋糕那个颜色。这并不是因为你巧克力粉放的不够多，纯粹是用的品种不一样而已。那么如果你尝试吃这种黑色可可粉的话呢，你会发现相较于这种可可粉，它的味道真的已经几乎都被破坏掉了，不止没有巧克力的香味，也不太苦，也不太酸，也不太涩，就是一个很淡很淡的味道。这个其实并不是烧焦了，也不是加色素，它就是加碱性物质，加到里面的东西都大量变质，所以就变成这种黑色的状态。那么这个呢，就是 Oreo 用的可可粉。那么如果你单吃 Oreo 的饼干的话，应该会发现它其实吃起来没有非常的像巧克力吧？因为除了破坏巧克力粉里面的色素之外，它的芳香物质跟它的营养成分，还有它的风味，其实几乎都被破坏掉了。好，那么最后呢，我们要进入到进阶题。如果你会用巧克力做烘焙的话，你可能会发现同样的食谱常常加了可可粉之后就失败了。为什么呢？那么在西点烘焙里面，不管你是要做饼干、蛋糕还是面包，很重要的概念就是气体，特别是二氧化碳。我们以海绵蛋糕来讲，蛋糕会松软，就是它是一个固体里面含有非常多的气泡嘛，对不对？所以它才会这样软软松松的。那么在烘焙里面，我们常常为了快速营造这些气泡，会使用泡打粉或者是小苏打粉。小苏打粉呢，其实是碳酸氢钠。那么泡打粉呢，其实就是小苏打粉，就是这个灰灰的，加上一些酸性物质，就是这个橘色的，混合而成的粉末。当然通常里面还会有加一些玉米粉啦。那么在干燥的状态下呢，这两个粉末是分开的，所以它们不会产生任何的反应。当遇到水或是你加到蛋或牛奶里面的时候，这些粉末会溶解，那么小苏打粉或是说碳酸氢钠就会解离开来。那么这个碳酸氢离子呢，它遇到酸性物质的时候就会产生化学反应而分离出二氧化碳。这二氧化碳呢，就是让我们面包或者是蛋糕松软的最重要的关键。那么这跟我们烘焙有什么关系呢？我们在第一集里面有提到，天然的可可粉其实是酸性的，但是这种荷兰式的可可粉，因为它已经加了碱的关系，所以它其实是不酸的，它其实是中性物质。那么其实有非常多巧克力的食谱呢，它会要求你混合小苏打粉跟泡打粉，因为它期待小苏打粉遇到酸性的可可粉之后产生气泡。但是如果你用的小苏打粉却没有用这种天然的可可粉，而是用这种荷兰式的可可粉，你就没有任何酸性物质可以反应啦，所以就不会产生任何的气泡，这样就会造成饼干或面包塌陷，吃起来就会非常的硬。除了口感变硬呢，还有一个副作用，就是剩下的小苏打粉跟你西点内的油脂反应，容易产生一个肥皂的味道，所以就会有一个怪味，然后又很硬，真的不好吃。那么要怎么避免呢？就是你要注意你的可可粉到底是天然的还是荷兰式的。如果你用的是这种荷兰式的可可粉，你的所有的发泡 agent
一定要用泡打粉，而不能用小苏打粉。那么如果你用的是天然的可可粉，你就要注意你的小苏打粉加的量是可以足够跟你的巧克力粉反应的。那么还有另外一种常见的失败呢，是打发的蛋白。戚风蛋糕、马卡龙或者是杏仁饼这类的西点呢，非常重要的元件就是打发的生蛋白，或者是我们叫做 meringue。meringue 或者是打发的生蛋白呢，它的化学反应非常值得另外再开一集。但是在这边唯一的重点就是它其实是需要某种程度的酸碱平衡的。因为比方说呢，如果你在打发的生蛋白里面加了非常多的这种天然可可粉，企图制作巧克力马卡龙，那十之八九你就得到一个非常硬的马卡龙，因为你的生蛋白都因为这个东西的原因造成蛋白霜塌陷。所以说如果你的西点是有含任何的打发生蛋白的话，我诚挚推荐使用这种荷兰式的可可粉比较安全。好的，那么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希望这影片有帮助到你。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呢，麻烦订阅我的频道，给我点鼓励继续往下做，谢谢。毕竟我现在订阅人数蛮少的，做影片很花时间，有的时候真的在想说要不要不要做了。那最近有一些人呢希望听熟成牛排还有铸铁锅的科学原理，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麻烦留言让我知道，谢谢，拜拜。